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第54封信给赵丽颖，春风十里，不及你温柔一笑。丽颖，你好吗？2025年的春天，小飞燕又来为你写信了。春风十里，不如你。想你，念你，心里、眼里都是你。今天是小飞燕为你写的第54封信。春风十里，不如你。虽然春色绚烂，但是与你相比，还是逊色不少。轻柔的春风，带着我对你的思念，来到了你的身边，颖宝。希望你一切都好。春天的花朵色彩斑斓，仿佛时光充满幸福的花香。小飞燕也希望你的生活充满幸福和快乐。我们是勇敢的追梦人，只要有信心，就有成功的希望。春天是个好季节，春暖花香，充满生机，孕育着生长与希望。春风十里，不及有你的陪伴。春风十里，不及你给我们的快乐时光。赵丽颖，我的励志女神。小飞燕很喜欢你的影视作品，也喜欢你的正能量和拼搏精神。生命中的每一次遇见，都将成为难忘的记忆。还好，我的余生有你的陪伴。丽颖颖宝，有你相伴真好，感觉在生活里有了更多的快乐分享。在你的很多影视作品中，我获得了坚强的力量和勇敢的信念。我也要像你一样，做一个优秀的自己。赵丽颖，优秀的女演员，一个让小飞燕喜欢了很久很久的女演员。在这第54封信里，小飞燕表达出了更多情感，以后还会陪伴你，支持你。在2025年里，小飞燕与你同行，开创辉煌灿烂的未来。赵丽颖，从你进入艺传界以来，你用一丝不毛的努力和励志，实现着自己一步步进步的梦想。从新世纪里的边缘角到琉璃若花里的若花，你不断的洗练演技，给大家带来了一个又一个精彩动人的角色。每一步走来，都流涌着你尽心尽力的苦干和坚持，不求名利，只求一切值得。这么多年过去，你用所有作品与观众进行心灵对话，他们不仅是电影剧集，更像是你写给自己和众多乐观者的信件，温暖人心，关照大家的战斗旅程。每一部作品，每一个角色，都记录了你用心制作和热爱演绎的疯狂不羁。这封第54封信，是给你的抱怨，也是给你的称赞。从此以后，我们仍然期待你在更多作品中展现自己，改写自己的故事，让更多人感受到这份入木三刀的激情与勇敢。此时此刻，你仍在进步，你的墙头大军也永远在盯着你。你的每一步，都是其他人马不停足的战斗。你的每一次选择，都是动人心骨的堂之赛。你用自己的全部，告诉了大家，进步不止，我们不消失。双引号，你也许从未看过我们写给你的每一封信，但永远不会有第1万封给赵丽颖的信，因为我们会一直写下去，一直保持燃烧。哪怕你从未见过，哪怕我们将来没有机会面对面告诉你，但这份燃烧的力动会永远存在。给赵丽颖的第54封信，春风十里，不及你温柔一笑。王一博探索心境，如何成为情绪稳定的强者。2024年10月，王一博正式成为 EVISU 独家签约赛车手，并在 GT3 赛事首秀中与队友方俊宇共同驾驶85号赛车，获得全场冠军，携手登上最高领奖台。这里程耳导演在由 Discovery 探索频道倾力打造的探索心境里问王一博，你有其他职业上的规划吗？不过才过去几个月时间。王一博当时的回答是，我之后想做赛车手。有人形容王一博拥有绝妙的矛盾感，追求酷与时尚，一身反骨，但在职场中却乖得像只温顺的小猫，并且这种矛盾毫无违和感的在他身上共存，并伴以极致的感染力。探索心境是王一博首档户外探索纪实节目，但在探险过程中，王一博超级稳定的情绪
有必要单独拎出来好好说说。作为发起人，王一博跟随6位 Discovery 中国探险家跨越南北东西，从密林到海底，从沙漠到雪山，挑战极限，重新定义自己。密林寻踪篇，王一博与丛林生存技能专家邢安雪一起奔赴海南霸王岭国家森林保护区，穿越森林、溪流、峡谷、瀑布等复杂地形，开启了一场寻找 IUCN 濒危物种海南黑冠长臂猿的雨林探索。他们不仅体验了攀树、索翔、渡河等活动，还深入探索了雨林中的动植物资源，如大果茸、鸟巢蕨等。老雪指着一只大蜘蛛对他说：“这是络心腹，有毒，是可以吃的。”王一博说：“我可以看你吃，但我不吃。”老雪盯着他小腿上的5只蚂蟥，这是高蛋白，而且是中药，卖得很贵。他说：“带着我的血，然后吃掉。”米饭加生，他说，有点脆脆的，挺好吃的。鱼烤糊了，他说，太香了，就喜欢这种糊糊的味道。腿酸了，他说，越来越酸，然后睡得越来越好。看到竹叶青，他说，太漂亮了，太美了。长线渡河，他到厨房水袋里泡了咖啡豆的水，黄色的，可以直接喝了。摘木耳做胡辣汤，清早起床再来一杯手磨咖啡。王一博，你确定你是来探险的？为了攀树，把绳索抛过比管绒的树枝，他扔了1个多小时。他说，我不相信我没有办法完成，只是时间的问题，到最后都会成功。瀑布所降，如他所说，有时候平静地面对所有的困难，也是一种心理上的强大。凌晨4点出发，当第一缕阳光射进森林，长臂猿们开始高声鸣叫。黑色的雄性和金色的雌性长臂猿在高大的树冠里若隐若现。程耳导演问他，到目前为止，你想要而没有得到的东西是什么？他说，没有。他说，做了很多想做的事情，非常享受，非常满足，是完美的一天。老雪说，王一博是个淡人，对事情不会有很强的反应，但是他想好的事情他就会去做。峰谷之间篇，王一博与攀岩高山滑雪专家周鹏一起来到青海省门源回族自治县港什卡七彩瀑布。王一博在这里不仅要学习高海拔攀登的技巧，还将进行雪板练习、雪崩救援演练，最后登上3峰峰顶滑雪。他说，如果生命是一座山，我会一直往上爬。下雨了，周老师说，天气有点糟，会增加攀岩的困难。他说，我还挺喜欢下雨的，我感觉很舒服。飘起了雪花，他说，来都来了，为啥不去呢？爬到顶点，他说，太累了，不过很有趣。雪地里扎帐篷，雪水煮咖啡，5分熟的牛排。王一博，你是会拉仇恨的。问，所以你感觉你一辈子都没吃过苦吗？他说，吃过。你知道苦瓜吗？高反头晕，周老师说，你需要起来，去呼吸新鲜的空气。他坐在雪地里，怎么外面更晕呢？程耳导演问，你希望以什么样的身份退休？他说，每一次身份的转换，肯定是从0开始的，一定有主动和被动，但从中也可以学到很多东西，没有白走的路。3点半起床，海拔5005米。登上人生新高度。他说，手机里的照片是没办法还原眼睛里的震撼的。周老师说，本身活着这件事并没有意义。他说，你要把自己的人生活得更加有意义。程耳导演问，如果将来有一天，世界没有这么喧嚣，当人们不再关心你在哪的时候，你将如何面对？他说，很难说那个时候会不会怕。但是我希望我能保持好心疼，享受我在顶峰的时候，回忆在顶峰时候的美好，享受所有的过程，尽可能努力地让自己去登更多的山。走进黑暗篇，广西省桂林市阳朔，王一博和探洞专家王浩一起学习绳索系统，并学以致用，带领大家穿越水洞，
最后到达天坑进行70米的速降。众所周知，王一博怕黑，他连晚上睡觉闭上眼睛的黑暗都感到非常的恐惧。王浩老师，我想通过这几天的洞穴探险，让他克服对黑暗的恐惧。断崖下的水潭，王浩老师说，这个下面是视野盲区，不知道是什么，有没有探索的欲望？他说，这种我喜欢，比那种窄的感觉好玩很多。下降的时候，吊在崖壁上转了1个圈，他哼着歌说，这个太好玩了，太有意思了。烟子洞里煮螺蛳粉，薛竹谦烤串，还有王一博牌手磨咖啡。鱼骨洞里烫水前行，熏肠炒竹笋翻了一地。他说，王浩老师挺懂综艺效果，工作对他来说就是玩。他说，我觉得做我喜欢做的事情，也是在舒适区内的。程耳导演说，所有的一切都是从死黑一片中孕育。对于黑暗，除了恐惧，你还有什么其他感受吗？他说，偶尔的时候是会给我一种很美好的感觉。在20几层楼的高度打锚点，他说有一点刺激。从70米的天坑上速降下来，中间还卡顿了一下。落到地面的那一刻，终于，他说，这次真的是挑战了一个有难度的事情，是目前人生中离死亡最近的一次。他说，这一刻有成就感，很大的成就感。王浩老师，一博是一个内驱拉满的行动派，始终对这个世界保持好奇，并在探索的过程中充满信心。他说，了解的越多，恐惧就越少。无尽深海篇。王一博与潜水专家周芳 Popo 一起，先从广州珠海外伶仃岛出发进行自由潜的训练，然后进入深海，夜潜拍摄荧光珊瑚。雅丹地貌淡水湖，第一次憋气1分半，训练之后多了1分钟。他说，体验到了乐趣。Popo 说，刚开始潜不下去，我看到他好像有不服输那个劲，会给自己一点点压力。Popo 说，一博对自己要求很高，属于我要做的事情，我一定要。